近日备受关注的李天一等五人涉嫌强奸案在北京海淀法院审理结束，涉案双方及公诉人进行了两天的质询和辩护，法院方面也宣布将择日进行宣判。昨天下午，李天一案件同案犯魏某的律师李在科在接受采访时，针对网友对该案件所产生的种种疑问和质疑，李在科律师纷纷做了解答。李律师痛斥控方卧底、控方证人这种说法，称其纯属无稽之谈。至于如果四名被告不认罪，控方的证据也能确定其强奸罪，李律师表示肯定。李律师还对判决结果做了个人预测，他称李天一的判决结果不确定，也可能无罪，但是对其余四人综合预测，张某、小魏3年以下有期或缓刑，大魏5年以下有期，王某8年左右。此外，因为此案涉及明星子女犯法，惹媒体关注，好多网友质疑该案有内幕。李在科回应称，这个案子只是个案，没有什么内幕。现在舆论之所以关注，主要是因为李双江老师和孟哥的形象一直比较正面，突然听到他们的儿子涉及此事，公众无法接受这种事实。东兴娱乐整理报道。